北韩三十日重话宣布进入战争状态，朝鲜半岛是否会爆发战事，让外界格外关注。而南北韩双方合作的开城工业区，则被视为重大指标。北韩进一步放话威胁，只要国家尊严受损，将宣布立即关闭开城工业区，紧张关系再度提升。北韩表示，只要南韩继续伤害北韩国家尊严，将会立即关闭开城工业区。开城工业区位于两国边境，是双方合作的重大指标。近两万名北韩工人在这里工作，数百名南韩员工每天通过重兵把守进入园区。外界曾经认为，北韩近来挑衅动作频频，而开城工业区依然运作，显示北韩不愿失去这一至关重要的外汇来源。전시상황돌입등연일대남도발위협을가하는것은한반도평화와안정을해치는용납할수없는일입니다关闭这个园区象征着双方急剧紧张化。此前朝鲜半岛关系紧绷时，北韩也曾经中断这一园区的运作，但随后又再次开放。北韩先前宣布进入对南韩的战争状态，虽然外界认为北韩发动战争的可能性很小，因为一旦开战，北韩的胜算几乎为零。但另一方面，美国白宫也已经表示将提高警惕，以备战争爆发。新唐亚太电视张凡编译。